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焦国立，欢迎来到国立说。今天我给大家来说说黑海上的事儿。我们知道这个俄罗斯退出了黑海的粮食协议，他并且宣称说，你只要有船只，不管挂哪个国家旗帜，只要进入黑海运送粮食，就等同于对俄罗斯进行宣战，黑海舰队就有权利击沉它，就有权利攻击它。那么在这个声明发布之后，土耳其的船还有以色列的船都分别到达黑海，到达乌克兰的港口运送粮食，没有受到任何攻击。但是我告诉大家，那俄罗斯说这话也不是随便说说，他要动真格的。就在几天前，挂着帕劳国旗的一只船只，一只运输船向这个乌克兰的港口开来，很快这个俄罗斯的黑海舰队就有反应了，立刻派出一艘舰艇追赶这个船，并且警告他，你赶快停止，你不能再往这个乌克兰的这个奥德萨那个方向去了，你再走就要打你了。那这个帕劳这个船呢，当然知道这个后果，所以他们就老老实实停下来了。这时候呢，这个俄罗斯这个舰上起飞了一架直升机，降落在这个帕劳这个船上进行搜查进行巡查，巡查以后进行盘问你这到底干什么？为什么要到这来？为哪个国家运输的？把这些问题问清楚以后，按理说应该把这个船带走吧？没有，俄罗斯没这么做，俄罗斯就把它放行了。那你继续放行吧。但是前戏做得很足我现在要驱赶你，甚至要把你如果你不听话，我就要给你击沉，你要赶快离开这里原因是什么？真的是他欺软怕硬。那个土耳其他不敢随便把土耳其的舰船那些运输船给击沉，因为土耳其有些军用舰船在护航，他也不敢击沉以色列的。帕劳的那他当然他是个小国岛国，那他就欺负一下没有关系。但是他一听说是好像是经过了土耳其的允许进来的土耳其让他进来到这运输的租用的他的船，那一听算了，你走吧，还是走吧。当然很多细节我无法去核实，但是这个事情确实是发生了他们怎么对话，怎么来降落，怎么来审问，这些盘问只是一个猜测。总之他说的是不听话我就把你击沉，你要离开了那没事，你不要来在这里再运输了，这是俄罗斯事先公布的这个要求。那么它的结果呢，是一场演戏，真的是演戏给世界看。你看我拦他了，像空中鸣枪了，我也让他停在海上进行搜查了，然后又把他放行了。那当然为什么放行他也没说，总之他一听说这个事儿不好办，那就放行了。那你可以看到俄罗斯就是这样一个国家，他的出尔反尔，甚至他说的话他也不按照这个做，他签的协议，有人说他签协议就是为了撕毁的这就是我今天要告诉大家的。那你可以根据这个事件，你可以分析出你对这个事件的看法，可以在下面写下来。谢谢你的收看，再见。